这边路上流了很多水，这是个给水管，连接中的树接损坏了，一直漏水。还有这个110的排水管，这一段破损的很厉害，房间里排出来的水都从这里漏到路上了。我过来开始整修，去掉这段破损的 PVC 管，用直接和伸缩接，再比划出一段新的 PVC 管。连接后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伸缩接这里是个活口，有皮垫儿，拧紧螺丝就可以了。一般情况下不会漏水。给水管竖接我更换了新的，这种是卡扣式的，很少有漏水的现象。这边排水也结束了，这放水了不？排水管末端有一个破裂口，我给它打了一个补丁，不好看却实用。